盖的老铁，看到这里美景啊，美美的景，永远跟党走。看我们这里是社区的绿化，今天要下雨，所以光线这么暗。我们这里下着小雨了，现在都下着小雨，光线暗沉的。这里一个小亭子，我们过去坐一坐，过去坐一坐，走一走。那是社区工作人员，大师的地方。嘿呦嘿呦嘿嘿呦，永远跟党走。很美的地方啊，吃党为国忧，无怨无悔血汗流，忠贞不移到白头。永远跟党嘴，嘿呦嘿呦嘿嘿呦，老百姓现在过上幸福的日子，这是党，这是国家领导的光芒。爸爸妈妈跟走，从单挑街头，那么伟大的为了实现中国梦，全山热血不回头。嘿呦嘿呦嘿嘿呦，永远跟党走，幸福健康的活着，我们从小跟党走，前程披荆棘，是多么美好的一件事，所以我们大家都要珍惜今天的生活，珍惜今天的和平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。看我们这里嘛，马上要下雨是吧？哎，坐一下吧，在这个小亭子里避避雨，坐一下，小小的，小小小小的凉亭。哎，这个凉亭挺好，加风亭，加风亭。一个湖里国风，一个家应该有家风，对吧？谢谢老铁，喜欢视频的话给我点赞，长按三连，强烈推荐一下哟，拜拜！谢谢您的关注，谢谢您的强烈推荐。